好，接下来我要介绍一件裙子，是我从来好像在直播上没有穿过的。这件裙子才180块，然后面料是这样子的，也是弹性布的，非常好。这一件呢，180块而已，这件卖超好。它的那个面料有点滑滑的，有一点点滑滑的，然后它可以穿高腰或是低腰，然后它的造型是这样，就是这边是斜的，然后是包臀的，然后长度是够长的，超便宜的。这件我们一直都卖得很好，对，才180块而已。然后等一下我穿个鞋，然后长度非常好搭。这个你们应该看过，我们粉专有 PO 过蛮多次的，只要每 PO 一次就大卖一次。那我决定今天要介绍给大家喽，我价钱都很亲民哎，这个 L 号也可以穿，因为它就是越包臀越好看。好哦，雅萍有帮妞妞分享了吗？谢谢雨兰分享哦，因为今天新品预购会真的很棒，所以我是希望有多一点朋友可以来看。好了，看一下，非常非常厉害。其实现在的直播越来越多了，然后如果没有设为抢先看，我比较担心是以后有些优惠可能大家买不到。好，裙子哦，它的面料非常非常的好，版型非常好看，非常好穿搭，只要180块，大家自己动作快一点，目前都有现货，这才刚到货。谢谢雅萍，嗨影子，好，所以这个啊，如果身高高一点的人也可以穿。